空的会被打红的，他会讲到对啊，他10%，等他。好，结束了。好险，我们好前面。所以我们就看不到天空。新潮。我觉得鹿耳门的比较漂亮，因为鹿耳门对。风钻线，天空有风钻线。妈妈，你有看到吗？那个30而已不说蓝色的很难得，都没有蓝色，因为很难得啊。哇！哇！这好漂亮。在开会在。更漂亮。这只是开会菜哦。结果被皇冠挡住。对啊，它算是景背景。其实这样比较漂亮。哇！这个是小的。vấn đề là cái tôi nó đủ rồi. 在一起，亮亮的，炫的呀呀的。哇！不错哈。不一样哦，不一样哦。对啊，这个比较好看，对不对？来，这个比较值。很少。就在皇冠上面看从边朝下来，我觉得太近了。看不全景，然后会看，然后会去伦敦一个，是全景就有些地方。伦敦也要花钱，不用钱。
炫。双十国庆的双十。这么亮哦！还有图案，是家庭还是？我怎么都看不出来。蜻蜓呢？有哎。蜻蜓呢？蜻蜓有没有？真的有。蜻蜓超可爱，如果这里是应该是蝴蝶。娃娃，那个外宾一定都住那个哇，对啊，类似这部包起来。对，是什么？笑脸胖，好可爱哦！笑脸胖哎，笑脸很可爱，好可爱。哇！爱心嘞！爱心呢？纸盘。哇！钱币哦。笑脸呢？笑，哎呦，笑脸呢？笑。还有蜻蜓，还有笑脸，你用那个，还有爱心。你用那个啥？哇，还有圆形的钱。东北的大塔。弄给你种，这是弄给你。啊，这，你改那个。炫。
还有鱼烟炮哎，越高。鱼烟炮有种。从左右从右左。好大颗的眼睛哦，青蛙眼，青蛙眼，青蛙眼，哇！好美，我喜欢这种。对不对？它不会乱，它会一直换动，它不会。所以无人。问号哎！刚才是问号，对呀，金星。这是钱吗？钱呢？西北风。细菌。好，那就开始。哇，这个是上次我在哪边有看过？掉在中间的，然后一直掉下来。对。漂亮。
叫那么了，但是那个可能个天气。
在前面有音乐，我们这边没有音乐哦。对啊，舞台一定有音乐啊，主舞台那边啊，主舞台跟副舞台，它有挤两个副舞台。不用好久。人家我那。